好了，各位同学，那么接下来呢，咱们就边画边讲。在正式讲解之前，需要大家知道一些小知识，一起来看。第一个，我们要知道3个属性。第一个属性 table， 它就是哈希表结构当中数组的名字。还有第二个，数组的默认长度16，名字是 default init capacity。还有第三个，默认加载因子 0.75。除此之外呢，我们还要知道下面的这一个，就是哈希 map 里面每一个键值对对象当中，它包含哪些元素？包含的元素呢是分2种情况来讨论的。如果说你是链表中的键值对对象，它包含这样的4个属性：第一个，键的哈希值；第二个，键；第三个，值；以及第4个，下一个节点的地址值。但是如果说你不是链表，你是红黑数，那此时呢，它包含这些东西。阿伟呢已经把有用的全都罗列出来了。第一个，键的哈希值；第二个，键；第三个，值；以及负节点的地址值、左子节点的地址值、右子节点的地址值，以及最后一个本身节点的颜色，这个也有。好，那么说到这儿，有的帖子心里有一个小疑惑，说阿伟这不对呀，数组里面的键值对对象它又包含哪些东西呢？告诉你帖子数组里面的它是分情况讨论的。我们来看右边，看右边的这个数组。如果说数组里面的元素它下面呢挂的是这个链表，那你说现在数组里面的这个元素是不是作为链表的头节点啊？那此时它里面的内容跟谁有关？是不是就是链表中的这些信息啊？但是如果说我现在呢再画一个数组，下面呢它挂的不是链表，是这样的一个红黑数，那么你来看这个元素，它呢是作为红黑数的根节点。那么在这个节点里面，它包含的内容是不是跟红黑数相关啊？是的呢。所以数组里面的键值对对象内部包含的属性是要分情况讨论的。好，那么这个呢就是关于包含元素的说法。我们可以把这个画的草图呢先撤回。那么继续往下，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就要来看创建对象、添加元素，它里面底层源码都做了哪些事情。首先呢我们先来看创建对象。那么创建对象呢其实很简单，在底层它什么事儿都没有做，在底层只是指定了一下它的加载因子为 0.75。 此时底层的那个数组还没有呢，所以说呢刚开始我们用空参构造创建对象之后，在内存里面什么都没有，其实呢那个数组也不存在，就是一个 none。 好，那么继续在这个下面，我们调用 put 方法把 AAA 跟11添加进去的时候，那么这个时候数组才存在。我们可以来看一下 put 方法在底层呢是这样的一个源码，我们可以来写一下它的一些信息。首先我们来写参数，参数1我们知道它就是键，还有第二个我们要知道就是参数2，它呢就是我们要添加的值，还有方法的返回值，那就是被覆盖元素的值。那如果说没有覆盖，返回的就是 none。 我们也来写一下，如果没有覆盖，它会返回 none， 表示哥们儿什么玩意儿都没有覆盖。好，那么接下来呢再来，在这个里面呢它又调用了 put val， 其实呢这个 val 就是 value 那个单词的缩写。方法当中呢有1、2、3、4、5，有这样的5个参数，我们来解释一下。首先第一个参数，它呢是调用了哈希这样的一个方法，所以说呢我们要知道这个方法的作用，它就是利用键计算出对应的哈希值，再把哈希值进行一些额外的处理。怎么处理啊？看这个下面，它会比较一下你当前的键是不是 none， 如果是 none 返回0，如果说不是 none， 它会用 key 去调用 HashiCode 的方法，得到一个整数赋值给这里的 h， 再用 h 呢去跟这一段进行一个异或的运算。 OK， 那么这些呢其实都是一些额外的数学处理，所以呢我们可以简单理解
这个方法的返回值就是返回键的哈希值就可以了。所以上面的参数我们也可以解释了，写一下。在这儿呢，我们首先先来写参数一，参数一就可以把它理解成说是键的哈希值，然后再往下参数二，参数二呢就是键，再来参数三那就是值，再来参数四，在刚刚我们曾经说了，这是一个布尔类型，默认是 false， 它就表示如果键重复了，是否保留。如果说我们传递的是 true， 那就表示老元素的值保留，不会覆盖。好，那么如果说是 false 呢，我们也来写一下。在这呢，如果是 false， 那就表示老元素的值不保留，会进行覆盖。好，那么参数五呢，暂时对我们来讲没有什么用，所以咱哥们只要知道前面4个参数的含义，这就可以了。好，那么接下来再往下看，在源码当中啊，它是把这4个变量定义在一行了，大家在阅读的时候非常的难，所以阿伟就把它分开了。相当于呢，我就是定义了一个变量叫做 tab。 那么这个 tab 是干嘛的呢？你看到了前面是不是有一个方括号表示数组啊？是的，所以此时呢就是定义一个局部变量，用来记录哈希表中数组的地址值。那有同学说阿伟这不对呀，在哈希 map 的成员位置，我是不是有一个变量叫做 table， 它已经记录了数组的地址值啊？那你在这个方法里面为什么还要再定一个局部变量呢？其实我要告诉你铁的，成员变量它是保存在堆里面的，而方法你要想它是不是运行在站里面的呀？那如果说我在这个方法里面要反复的去调用 table， 那也就是说我每一次用都要到堆里面去找，相对来讲呢比较麻烦。那怎么办？我干脆就自己在方法里面定义一个，用它去记录。那以后呢，我们再次、第二次、第三次、第四次使用的时候，就不要到堆里面去找了，直接用我局部变量记录的地址值，这是不是就可以了呀？它的效率要更快。所以呢，这就是定义一个局部变量 tab 的含义。那因为现在呢，我们还没有添加元素呢，所以说此时呢，在成员位置那个 table 记录的是 none。好，那么再往下还有第二个变量，它的名字呢叫做 p， 类型是一个 node， 所以呢，你就可以把它理解成是一个临时的第三方变量，它呢就是用来记录键值对对象的地址值，它是一个临时的第三方变量。好，那么再往下还有一个 n 表示什么呢？它其实就表示当前数组的长度。OK， 好，那么还有一个 i 呢，它表示索引。OK， 好，那么这4个变量什么时候有值呢？不着急，我们往下看你就知道了。来看这里，在这里呢，它是把所有的代码都写在一行了，我觉得太难受了，所以阿伟呢要把它分开，把 table 复制给 tab， 我可以把这一段 Ctrl+X、Ctrl+V 粘贴到上面来，然后把 tab tab 放到小括号当中，这就可以了。那么这里的小括号呢，哥们就可以删掉。在这里相当于你看，它是不是就是把哈希表中数组的地址值赋值给局部变量 tab。好，那么这个时候呢 tab 记录的就是数组的地址值。但是呢，现在我是第一次添加元素，这个数组还没有创建，所以呢，现在第一次的时候，它真正复制过来的是 none。好，那么这个时候呢，再往下看，在你或者后面，它有一个 n 等于 tab 点 length， 你看到了没有？是不是就是把数组的长度赋值给这里的 n 这个变量啊？所以在刚刚呢，阿伟说了 n 这个变量它就是表示当前数组的长度。好，我们整体的来看一下，第一次添加这里的 tab 就是 none， tab 等于 none 吗？是的，它就是 none， 所以后面不会执行整体就是 true。 那既然整体是 true， 那你说是不是要执行大括号里面的代码啊？是的。好，大括号里面的代码呢，哥们儿又可以把它分开，在这儿我就可以看到了 tab 等于 resize
调用了另外一个方法，在下面呢就是 tab 点 length 再赋值给 n。那我就要说了 resize 是什么意思啊？这个方法呢在底层它做的事情非常的复杂，我们可以回到 idea 当中简单的来看一下。在这儿呢我们可以找一下，找到这里的 tab 点 resize， 选中它 Ctrl 加 B 跟进，你看到了，在这儿呢它还是会获取到 tab 所记录的数组的地址。第一次它是 none， 所以说呢赋值给这里的 old tab 还是 none。 在这儿比较一下是不是 none 啊？如果是 none 返回0，在下面呢它又对 old cap 做了一个判断，如果你是大于0怎么样？好，那么现在我来看，那现在这个值是0啊，怎么办？它肯定不会走到这个里面，会走到下面的 else， 在 else 里面它会把这个数值赋值给 new cap。 那这个值你还知道是什么吗？鼠标悬停在上面，你会看到它就是默认的长度16，相当于呢就是把16赋值给 new capacity， 下面还有一个 new thr。 那么它的值呢是看后面默认的加载因子 0.75 再乘以默认的长度16，相当于呢就是它的扩容的那个长度。所以说这个值你就可以把它理解成是扩容的那个点，现在呢是12。好，那么再往下看，在这个下面看这里，它是不是 new 了一个 node 的方括号呀？创建了一个数组，长度是多少？ new capacity， 而 new capacity 是不是我们刚刚赋值的16？所以在这个地方它才会创建一个长度为16的数组。在创建完了之后，它会把地址值赋值给成员变量 type。OK， 这就是它底层做的事情。回到资料当中，我们把它做的事情呢简单的写一下。在这儿呢它会做以下的几件事情。第一个，如果当前是第一次添加数据，底层会创建一个默认长度为16，加载因子为 0.75 的数组。那如果说我不是第一次添加呢，那此时它就会判断了，会看数组中的元素是否达到了扩容的条件。如果说没有达到扩容条件，底层不会做任何的事情。但是如果说达到了扩容的条件，在底层它会把数组扩容为原先的2倍。如果你是16，就变成32， 32就变成64，并把原来的老的数据全部转移到新的哈希表当中。好，那么说到这里，有的同学要想了，说阿伟啊，那如果说我在扩容的时候，这个下面已经有链表了，或者是这边已经有数了，它会怎么办呢？告诉你，它会把这个链表还有这个数里面所有的元素全都挪到新的哈希表当中。 OK， 那么这个呢是我们要知道的，就是 resize 这个方法在底层做的事情。好，然后呢再往下 tab 点 length 赋值给 n， 那它呢就表示把当前数组的长度赋值给 n。 好，那么此时我们是第一次添加数据，在 resize 这个方法里面，它已经创建了一个默认长度为16的数组，所以当下面92行代码执行完毕之后， n 的值就有了，它就是16。再往下再来看这里的判断，这里的判断铁答告诉你就有点难了，因为它把计算、赋值还有获取数组里面的元素全都写在一起了。我们来简单的看一看，在这儿呢阿伟要把它咔 Ctrl X， 然后在这儿 Ctrl V 粘贴到外面来，你看这样子是不是才是符合我们的阅读习惯呀？来看一下 n 数组的长度减1，后面有一个而且，再去写哈希。哈希在刚刚我们说过了，它就是表示键的哈希值，所以呢此时它其实就是拿着数组的长度跟键的哈希值进行计算，计算出当前键值对对象在数组中应存入的位置。你还记得这个吗？ OK， 好，然后呢把应存入的位置赋值给 i， 那么这里的 i 呢你就可以把它理解成是 index， 就是计算出应存入的那个索引，然后呢把这里的 i 放在括号当中。哎，你觉得这是什么意思啊？
是不是获取到数组里面的那个元素啊？是的呢。好，那么这个时候呢，这个里面又是一个赋值，我再把它挪到外面去。对它呢，我也来写一个注释。它表示就是获取数组中对应元素的数据。好，获取完了之后，它就把元素的地址值赋值给变量 P， 然后对 P 呢去做一个判断。那你来想啊，铁子，现在哥们是第一次添加数据，那么此时在右边的这个数组当中，它是不是什么东西都没有啊？不管你计算出来应存入的索引是几，这个里面的默认初始化值都是 none。所以说此时呢，我获取出来的它其实呢就是 none。OK， 回到左边来。那如果说你第一次是 none 怎么办？下面的 else 就不会走，它会走哪儿？是不是会走 if 里面的代码啊？是的呢。所以说在这里我又要来写，在这里它会把要添加的键还有值还有这里的哈希值传递给一个叫做 new node 的方法。那我就好奇了，这个 new node 的方法底层做了个什么事儿啊？哥们儿不知道啊。没关系，打开一下我们的 IDE， 在 IDE 当中我们来找一找。首先我们按快捷键 Ctrl+Alt 加左键回到上一步。 OK， 好，找到了 put val 方法。在627行当中，你看这里是不是就是我们刚刚拆解之前的代码啊？在这个下面它有 new node 方法，选中它 Ctrl 加 B， 你来看哦，在底层它就是创建了一个键值对对象啊，并把键的哈希值还有键还有值传递给它的构造方法了。好，我们再来 Ctrl+Alt 加左键。所以调用完 new node 这个方法之后，我们得到的其实呢就是一个键值对对象，把这个键值对对象直接放到数组当中，这就可以了。好，回到资料当中呢，我们继续往下再来写一个注释。这个方法的底层它呢会创建一个键值对对象，直接放到数组当中。 OK， 好，那么这个呢就跟我们之前讲哈希表的原理对应起来了，你还记得吗？在之前呢阿伟曾经讲过，当我们要添加一个元素的时候，好，那么这个元素呢我用下面备用的这个，对吧？ OK， 好，那么现在我添加第一个元素，元素的键是 aa， 值是11，假设创建出来的这一个元素的地址值是 0x0011， 那么现在我会拿着键也就是 aaa 去计算出来的哈希值，跟上面数组的长度进行与的运算，计算出在数组当中应存入的位置。那么假设现在呢我计算出应存入的位置是这里012，是二索引，那么此时我就来看二索引上对应的元素是不是 none。 那如果说你是 none， 你还记得吗哥们儿？我们是怎么操作的？是不是直接把它放到数组当中啊？就直接放进去了，这就是我们之前所讲的。 OK， 好，我们可以把它呢简单的去美化一下，对吧？好，那么 AAA111里面的元素呢我也把它放到这儿来，完美搞定。好，铁子，那你觉得完事儿了吗？还没有，这个下面还有代码，我们来看。在刚刚呢我们已经说了，我们是执行 if 里面的代码，那下面 else 的代码呢我们就不会走了，所以从这里的105到下面的133这行代码我们暂时就不用看了，看这个下面来。看好了，铁子，在这个下面呢有一个 modicon 的加，那么这个呢是跟并发修改异常有关的，暂时呢跟我们添加元素没有什么太大的关系，所以呢我直接删掉。在这个下面它会做一个判断。首先呢我们先来说后面的这个参数，这个参数它记录的就是数组的长度再去乘以 0.75。 在刚刚我们看那个 resize 方法的时候，其实呢就已经看到了，在 resize 方法里面会给这一个变量去赋值，赋的值就是数组的长度再乘以 0.75。 哥们儿，你就可以把它理解成是哈希表的扩容时机。 OK， 那此时呢它在这儿会做一个判断，加 size
注意了，先加加，先加加就表示把 size 里面的值先自增，然后呢再进行判断。那么现在呢，因为哥们儿是第一次添加，第一次添加之前 size 呢它默认是0，那现在在上面呢我已经添加了一个，那么 size 加加变成1大于这个扩容实际吗？不大于，因为16乘以 0.75 它的扩容实际是12，1大于12吗？ false， 所以说它就不会扩容。 OK， 好，下面139行的这个代码呢暂时也没有关系，它是跟 link 的 hashmap 有关系的，所以我们也可以把它删掉。那么最后再来 return 一个 none。 为什么要 return none？ 其实呢也是有原因的，它就表示当前没有覆盖任何元素，直接呢就会返回 none。 OK， 好了，各位同学，那么以上才是我们哈希表当中添加第一个元素整体的过程。详详细细阿伟呢都已经全都写在这儿了，以注释的形式写的比较完整。大家呢在课后的时候可以拿着这个文件自己从头到尾的去看一看。稍等几秒钟，咱们继续往下，再来看添加其他元素的时候到底是什么样的。